欢迎来到工程师的频道。今天要来讲讲 Google Research 的新 work。Lumiere, a space-time diffusion model for video generation。Lumiere 这个字好像是法文中光的意思，但因为我不太会法文，所以就用这个英文的发音去念。这个应该算是现今最强的文字转影片的一个模型，生成式模型了。我们快速来看一下 Google 的这个demo 影片啊。可以发现它的影片的品质真的是非常的好，跟过去2022-2023年相比啊，这个生成式影片的效果呢还是好上非常多，那几乎是看不出来是由 AI 生成的。那这个里面的内容啊也真的是各种脑洞大开，也支援各式各样的这个风格转换，所以整体观之它效果呢我觉得是非常的令人惊艳。文字转影片这类的 work 啊在2022下半年逐渐的出现。我们频道也介绍过从文字转 3D 模型的 work， 也介绍过直接透过少量的 training data 就可以让你的文字转影像模型变成可以生影片的技术。那在这之中呢，其中这个 Imagen Video 可以算是其中的佼佼者。Imagen Video 啊是也是一样是 Google 所开发出来的技术，时间大概也是在2022的下半年。那它这个影像生成不是影像，影片生成的效果在当时来看是已经是非常好的。但从这一边，这个网页的 demo 啊，可以看出它的效果和现在这个 Google 推出的这个 Lumiere 啊，效果还是差了一大截。这个 Lumiere 的影像真的实在太真实了，你 Imagen Video 看上去就真的这个是 AI 感十足啊，这个就没有像现在的 Lumiere 这么厉害。我们不跟2022的 work 来比，我们跟2023年末的这个由 NVIDIA 推出的 Align Your Latency 这个paper 来比较一下。Align Your Latency 在影像生成影片生成方面也是做了非常的拟真了，就是以当年来说，就是以去年来说其实也没多久，但像这只松鼠啊，这个猫啊，熊猫其实都还算是效果不错，至少也比当时的这个 Google 的 Imagen 好上不少。但实际上真的拿这个Align Your Latency 和 Lumiere 来比呢，还是会觉得这个 Align Your Latency 实在是就是还是看得出那个就复杂过的痕迹哦，还是看得出是 AI 生成的， Lumiere 就完全没有这个问题。那我们今天就来看看 Lumiere 这篇 paper 写到了什么吧。可惜的是，不知道是不是最近科技巨头觉得 AI 这个战场是越来越激烈和重要，导致像 OpenAI 啊或者是 Google 有时候发表这些论文，它是细节真的是常常越写越少。像这一次 Lumiere 的论文啊，我看半天找不太到它到底是用什么training data 来做训练的。整篇论文读下来会觉得这篇论文它的学术价值其实没有到非常高，很大程度会让人怀疑这个 work 之所以会这么成功，有一大部分的原因是 Google 掌控了大量的运算资源以及大量的训练资料才达到的效果。当然这是个人的臆测，如果有不同的想法就是关于为什么 Lumiere 这个架构这个方法这么成功有想要分享自己的看法的，欢迎在留言区讨论。好，我们就来往下看一下这个论文的摘要。摘要的部分讲的非常的简洁，就是说作者他表示他使用了这种所谓的 space-time units 的结构，就可以达到一边做空间上的 downsampling 和 upsampling， 同时又可以做时序上的 downsampling 和 upsampling， 这样呢就可以让模型直接去生成一个full frame rate low resolution 的 video，而且呢是在这个所谓的 multiple space time scales 下。那为什么会特别强调这一点呢这个可以从既有的方法来观之，就看一下为什么作者要特别强调这一点。传统上 text to video 这一块领域呢
有一部分的人啊，是直接使用既有的 text to image 的模型来做改造，他们的目标就是让一个既有的 text to image 的模型可以拿来继续生成影片，就不需要额外的训练资料，就可以让文字生成影像的模型去达到生成影片的这个目的。那传统的做法呢，会让这个生成影像的模型啊，会在不同的指定时间生成各式各样的这个keyframe。也就是说呢，在这个例子中，假设你要生成5秒的影片好了，那你可能会给定一个间隔，每个间隔就去生成一个 keyframe。这个 keyframe 是让这个模型自己去生成的。那一旦有了这些 keyframe 之后呢，就会进到一个 TSR 模组。这个 TSR 模组就是所谓的 Temporal Super Resolution 模组啊，它会把每个 keyframe 和 keyframe 之间所欠缺的这些 frame 呢，这些帧呢，都给补上。这个东西有点像是我们10年前、15年前在玩 Flash 的时候，你可能会有先把几个关键影格给它画出来，之后呢，让电脑帮你把关键影格给补上，就有点像是这个动作。那一旦做好了这个中间影格的计算，就是让你整个5秒钟每一个影格啊都有生成的 frame 之后呢，再去做这个空间解析度的提升。也就是说呢，原本我虽然在这个步骤时我就已经有了这个16fps， 就是每个影格我都有影像了，都已经有影像，但是解析度是很低的，只有128×128，还必须透过这种super resolution 技术啊，就是在空间上提高影像的这个解析度，让它变成这个1024×1024。那传统的方法有一个缺点啊，就是在这个SSR 模组的输入样输入之间啊，他们会有一个交界处。那这个交界处呢，可能就会造成影片的播放可能就不是那么自然。假设我今天是最左边这边有一个frame， 那最右边这边也有一个 frame， 你去生成中间的这个frame 呢，其实是很容易做到的，这个 TSR 模组都可以做得很好。但是要怎么把这个不同的这个区块把它做连接，就是比较困难的部分。作者有在论文的上半部这边啊，用了一个很大的版面说明了这个问题。在2022年的这个 Imagine Video 呢，它所生成的影片在时间上做一个切分之后呢，我们把这个人偶的脚踝小腿这边切一刀，来看一下这边这几个 pixel 在时间上是如何变化的。那可以发现呢，这个人偶脚踝这边的 pixel 啊，它的这个在单一的这个格状，在不是格状，在单一的这个时间段，在这个 locally 它其实都可以做到很好，就是这个影像生成都可以生成的还蛮舒服的，可以看到这是一个连续的一个变化。但是到中间段这边呢，就可以发现这个不知道为什么这个它好像就有点像断开，然后到这边也是一样，也是突然做的不太好。所以这边很有可能就是传统方法它在做keyframe 生成之后，它的两个间段它的串接可能就不是那么好，就没有那么理想，就可能少了一些 regularization 在里面，使得模型不知道要去注意其他区段的资讯。那这个问题呢，在这一次 Lumiere 里面好像就没有那么明显就是它的这个双股螺旋看起来就好像比较漂亮一些。好，那我们继续往下看这个方法的部分哈。这边过头应该先回来看一下这个，一样回到这个 figure 3哈。好，讲完了传统的方法，那这个Lumiere 他们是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他在这一边呢、就画了一个图，然后写说他们有用这个STUnet， 然后呢这个 STUnet 呢可以直接把
让你直接把每个 friend 都把它都放进来作为它的 input， 就等于是说你可以直接指定直接五秒里面所有的正的input， 然后呢它就会直接生成所有的friend 的影像出来，它就不需要做这个时间上的这个差值。那当然右边这个图其实什么都没有说明，然后用一个大版面然后画了这样一张图，其实解释不到什么，所以我们等一下再往下看一下这个STUnit 具体而言是怎么样做到这样的input 和 output。 那最后呢，在这边作者有加入了一个 multi diffusion， 等一下也来看一下它到底是怎么做的。好，第一个是这个STUnit 的部分。这一次 Lumiere 一样是采取使用 pre-train 这个 test to image unit 的步骤，就是他还是希望使用既有的这个text to image 的模型，而不是从头训练一个 test to video 的模型。这个 unit 呢，通常在 diffusion 的架构里面呢，它就是会做到一件事。这个跟不太熟悉 diffusion 架构的朋友来说明一下哈，就是我们通常做这个 diffusion 啊，就会让 unit 去学习去如何把一张充满杂讯的影像变成一个想要生成的影像。像是这个图片中就有示例，就是左边这只熊猫其实是有些杂讯的，它经过这样的 unit 之后呢， unit 会就去根据这个既有的资讯，它会去做 denoise， 去让这个杂讯渐渐的消失。那这样的一个流程会走过非常多遍，随着 iteration 的增加呢，这个 unit 生成的这个照片就会越来越清晰，越来越自然。这个就是传统做这个text to image 的diffusion 架构所用到的这个流程。而在这篇论文的 STUnit 呢，就是有做一些小改动。他在这边有说他们使用了这所谓的 convolution based inflation block。那这个 block 呢可能没有写的这个非常清楚，在文章中数学公式没有给太清楚，但是从这个图片来看呢，大概可以知道它是拆成了两部分，就是一张一个堆叠，一个影像的堆叠进来之后呢，会先在空间上做 convolution， 那做完 convolution 之后会在时间的那一轴做再一次做 convolution， 就是在这个论文的说明有说，它是在 space time 的convolution 是被分开的，所以这样看起来应该是这样理解，就是我先做空间的降维，然后再做时间上的降维，就是可以让我的这个时间和空间的维度都做到减半。那在这个 upsample 的部分，应该就是反向操作哈。那中间这一块就是比较特殊的部分哈。在中间这个维度最低的地方作者是提出使用这所谓的 attention based inflation block。作者之所以在这里加入 attention 基本上理由应该是可以很好的理解就是attention 机制在时序的这个信号序列上呢表现通常会比convolution 还要好一些，就等于是说它有一个注意力机制，可以让模型知道在生成某一个 frame 的时候呢，要去注意前面的哪些资讯。那这边可能就会有个问题是说，为什么只有在最后一层这边做这个 attention， 为什么不在其他层做呢？作者有在论文中提到，其实做语言模型大概都清楚， attention 它有一个很大的缺点，就是它的复杂度较高。在这里呢，这个方法就是这一块这个模组的复杂度通常会与你的这个时间序列上的长度或者是个数成一个平方相关，也就是说你今天这个 frame 数可能增加两倍，那你的这个计算量会变成四倍。那别忘了我们这个论文作者提出的方法，它是直接把所有的 keyframe 都直接一口气让这个STUnit 生成，也就是说这个方法它会需要大量的这个就是说在时间上在时序上会需要大量的这个frame， 也就是说呢在
这个限制之下呢，我这个 attention 的 block 自然就只能放在这个最里面，就是对系统对硬体需求对计算量要求最少的这一块了。好，那讲到这边，其实就大致讲完了这个STUnet 的部分，可以应该算是读完之后就会觉得，哎，好像真的没有什么太多的新的东西在里面，所以总让人觉得，哎，是不是它的训练资料啊，或者是训练的时间、训练的资源更多，导致它这个方法的效果变得更好。那至于上面架构图中提到的这个 multi diffusion 是什么东西呢？据我所知呢 ，multi diffusion 是 Google 在去年上半年提出，并且好像在上半去年就是2023年的5月、6月，大概就广泛的在 diffusion 社群中被使用的一种方法。其中一个用途呢，就是可以拿来生成比较大张的影像。在这边举一个例子啊，就是也可以看到这边是一张比较大的图。那通常这么高解析度或大张的图，你用 diffusion model 去做呢？如果你不想要从头训练一个会生成这么高解析度的diffusion 模型啊，因为这样是很耗资源、耗成本的嘛，对不对？所以你可能就会要求 diffusion 模型去把各个区块给生成出来之后呢，然后再做一个拼接。那 multi diffusion 或者是这边用的这个 multi diffuser， 它就可以做到把各个区块的这个diffusion 的过程，透过一些 constraint 把它们糅合在一起。我们来看一个例子啊，就是在 multi diffuser 这个论文中啊，就有讲到这样的一个例子。好，那个最上面和第二排啊，这个就是其他的方法。那可以发现 multi diffusion 做出来这个长或者是特长的这个影像啊，它是明显可以看得出它这个连续性是比较足够的。那传统的方法呢，可能就没有那么好的接续性。你会发现它这个一段一段好像是由不同张照片所组成的。而这个地方就凸显出 multi diffusion 的优势。那回到 Lumiere 这篇论文呢，multi diffusion 的用处自然就是显而易见的嘛。我们今天有这么多的这个frame 已经被生成出来了，我们要怎么确定这个block 和 block 之间的连接是恰当的呢？这边可以注意到哈，就是 Google 有说，哎，传统的方法这个 block 和 block 之间是一个没有重叠，直接。一二三四，直接接续下去的做法，而在 Google 这篇论文中会发现，它这边其实是有一个小区块的重叠。那借由这些重叠以及这个 multi diffusion 的架构呢，就可以避免这个segment 和 segment 之间的这个可能发生的冲突，或者 artifact 或者是这个不连续的状况。那如果对这个 multi diffusion 它的细节有兴趣的朋友呢？那也可以在留言区跟我们说一声，那我们看看之后有没有机会来讲一下这个multi-diffusion 的论文。那今天的论文就讲到这边，那有什么问题或想法都欢迎在留言区讨论。